哇，他不那嘛，他把这儿。可以再喊一遍吗？能。再多喊2遍。这还可以啊，行。这个可以。我这叫啥？好说。行，先打磨一下。他意思打磨到几了？不用，你侧面先，侧面先。没事吧？这没事，这边前。行，你再打磨一点。我摸了。他不摸了，他。喂，刚才看了一遍了不是？好。啊。